又听不懂。哎，当时还真被听懂了一句。是你们说的话被对面听懂了吗？是的，至于被谁呢？至于被谁就不说了，反正当时是说了，就是讨论一些关于 BP 的，被对面听到的，还挺搞的。啊，那讲实话，能听懂的也只有那一个对了。才刚坐在位置上，还在 setting 的时候，他们自己讨论 BP，然后他们觉得被我们听到了，但是我们其实蛮远的，所以根本听不到他们说什么。我们其实蛮远的，最多就是听到英雄的名字，而且我们讲话他们也听得到啊。我们原本也以为对面听得到我们声音，所以我们也说，小声一点，不然对面可能会听到。没有，因为可能会听到英雄的名字，就是例如他说就是会听到英雄的名字，但是也听不清楚在说什么。我两边都是一样的啊，因为我们戴耳机之后讲话，可能对方还没戴好耳机。你现在总觉得真的听得到，我其实不知道我们有没有听到他们呢？我是没什么印象了。Maple 都不敢回应，不是啊，早就回应过了，只能说偷听你妈呢，偷听你妈呢。Darkness 开杀，只能说话要有证据啊，乱讲话就要被骂啊。Hello， 大家好，我是添加阿伯。英雄联盟 LPL 春季赛决赛在4月23日晚上落下帷幕，最终 RNG 拒绝让2追3，成功击败 TS， 顺利赢下这场华子大战。阿伯看完了全场比赛，最大的感触就是 RNG 实在韧性太强，在被连追2局的情况下，能够稳住阵脚，并且在第5局 BP 环节压制 TS， 尤其当并选出贾克斯的时候，官方解说都认为这一手会让 TS 格外难受。魏延的英雄池已经没有什么英雄能反制贾克斯了，只能用纳尔来赌一波团战。在赢下比赛后，并也被评为 MVP。他在比赛中能稳能 C， 拿到这个荣誉可以说是实至名归。在 RNG 夺冠后的采访环节，小虎也喊话了 G2 和 T1， 暗示要复仇这些老对手。当然RNG 被 G2 在 S8 8强赛中扫地出门，至今都是不少 RNG 老粉的阴影。而这次 RNG 无疑迎来了最好的复仇机会。当初小明与小虎都曾因为败给 G2 留下过阴影，这次算是迎来了洗刷耻辱的机会。而 G2 官博也是发了一条动态，并且配合一张当年被并打出地火名场面的图，也是格外真实。不过就在 RNG 夺冠6个小时后，MSI 分组曝光出来 ，MSI 本次有11支战队参加比赛，独联体赛区队伍未能参加本次比赛，因此小组阶段的3个小组中，有一个小组只有3支战队，就是 C 组 ，G2 与即将诞生的北美赛区冠军同一组，这是小组赛的第一大看点。每次的世界赛，欧美赛区大战都是值得期待的。值得一提的是，这个小组将会采用4循环 BO1 赛制。也就是说，欧美2支队伍小组赛就要打4场比赛，这就有点刺激了。去年的 RNG 也是被分在了3支战队的小组，是一样的情况。然后2支战队大概率可以进入对抗赛阶段，到时候还得打2场。T1方面则是与日本赛区队伍分在了同一小组。之前 SPA 那边给出的消息是 ，LCK 的亚运会国家队热身赛将会与日本队 DFM 打。如果热身赛还能继续进行 ，T1 战队的选手将与日本战队打很多场比赛。最后就是 LPL 赛区的 RNG 了
RNG 的分组同样很有节目效果，是与 PSG 分在了同一小组。RNG 与 PSG 的恩怨，可能很多观众都知道了。在这里简单和大家科普一下 RNG 与 PSG 之间的事情。去年的 MSI，RNG 与 PSG 是爆发了偷听节奏。小虎在 MSI 夺冠之后的直播中表示说，有一次 RNG 说的战术被对面听到了。后面的纪录片里面也有教练劝 Queen 小点声说话的片段。之后有网友去当时还是 PSG 效力的中单 Maple 的直播间去问这个事情， Maple 算是间接承认的，但说不是故意听到的。不过因为回应的态度不太好，还是被弹幕喷了。然后是 S11的世界赛开始之前， PSG 的经理还在赛前暗戳戳的带着个偷听节奏，说这次戴的耳机很好了，不用担心偷听了。这次 RNG 与 PSG 大概率会一起进入对抗赛阶段，两支战队至少要交手4次，如果淘汰赛碰到的话，可能还要打更多。阿伯认为 PSG 在今年更换阵容之后，大概率无法对 RNG 造成太大的麻烦，关键是看 PSG 与北美冠军到底谁强，两支战队大概率会出一个第4名，淘汰赛打第1，然后这个抽签中抽到最好签的应该就是 A 组的外卡，能与 T1 交手，同时3支队伍会诞生一支进入对抗赛的队伍。可能很多观众不太了解赛制，这里简单和大家科普一下。先是打小组赛，3个小组诞生出6支出线战队，然后6支队伍打对抗赛，其实也是小组赛，就是换了一种说法。6支战队打双循环的 BO1， 决出4支出线队伍，第1名应该可以挑选对手。值得一提的是，本次的赛程安排也出炉了，半决赛和决赛是背靠背，3天直接打完3场 BO5， 这个安排是比较考验队伍的调整能力的。阿伯认为，今年的 MSI 季中冠军赛最大的核心看点就是今年拿下赛季全胜的 T1 战队到底实力如何。今年 MSI 的参赛队伍基本都是恩怨局， RNG 和 PSG 都算是小的，主要是 RNG 要复仇 G2 和 T1， 而 T1 又要复仇 G2。 从历史对位来看，反而是 G2 位置比较高， RNG 处在最底端，这就比较有趣了。总而言之，3个赛区之间的争夺会成为本次 MSI 的主旋律。关于最终到底谁能夺冠，阿伯认为赔率最低的一定是 T1， RNG 排第2。 RNG 今年出征与去年差不多，都是赛前不被看好的那一方，区别在于今年 T1 比去年 DK 的统治力更强。然而在 MSI 的新安排公布之后， Faker 又是迎来了一个坏消息，就是关于 LCK 赛区国家队的事情。之前已经是乱成一锅粥了，结果没想到又出了新的节奏。这个引发观众们热议的新节奏就是 Koma 正式宣布辞职。本来韩国英雄联盟国家队的主教练总监督就是他，但是 Koma 在经历过各种节奏之后身心俱疲，选择直接辞职不干了。这对于 LCK 来说可不是一个好消息。自从 KESPA 公布亚运会韩国队10人大名单之后，节奏可以说就一直没有消停过。先是 KESPA 因为不合理的集训与热身赛安排遭到了业内人士的吐槽，之后集训被临时取消， Koma 又遭到了观众质疑，在发布会对一些观众们表达的质疑进行了解释，并且表示自己没有做错。之后在直播中又回答了观众的各种问题，过程中出现了心态崩溃的情况，而且确实有大量的 T1 粉丝在针对 Koma， 认为他全程甩锅。而且由于 Koma 的身份是 DK 的监督， T1 粉丝的视角已经开始讨厌这位曾经的功勋教练了。结果 Koma 直接宣布辞职不干了，确实压力太大了。上面的 KESPA， 下面的粉丝观众质疑，加上选手方面的选拔存在诸多争议，一切都太乱了。自知这份工作是烫手山芋，因此放弃了。Koma 放弃之后，现在 LCK 那边面临一个比较严峻的问题，就是新教练不好选了。在 Koma 遇到这个事情之后，其他的教练也都明白这份工作不好干。虽然说有机会带领韩国队在亚运会中拿到金牌，但如果赛前处理不好，必须要承担巨大的压力。如果现在选择 DK 的丹尼作为主教练的话，
LCK 会引起轩然大波。T1 粉丝痛恨丹尼，也连带着不喜欢 Koma。丹尼与 T1 的选手关系很尴尬，丹尼上位后有可能玩宫斗那一套压制 T1 选手。4年前的亚运会教练 Edgar 最近成绩不好，而 T1 的监督 Pot 资历不够。总之，现在不管 KESPA 选谁，感觉都差点意思。归根结底，出现这么大的节奏，阿博认为主要的责任在 KESPA。如果选择内部选拔不公开的方式，可能会更好，把很多东西摆在台面上，而且是不成熟的东西，包括集训以及热身赛等等。出现问题之后又临时做调整，现在选择的教练也被骂惨了，直接不干了。可以说这次的韩国队选拔相比于4年前真的是差远了。如果再处理不好的话， Faker 和 T1 的 MSI 也会被耽误。希望韩国那边能尽快解决，平息舆论节奏，也希望李哥不要被外界所影响，好好备战马上到来的 MSI。